这菜比牛肉养人，只卖3块1斤，冬天干燥要常吃，对咳嗽痰多特好。有一种很常见的青菜，营养丰富，价格便宜。最值得说的一点就是它对待咳嗽痰多特别有用，但是知道它有这个作用的人估计不是很多，那真是太走宝了。这个菜我们家经常都会买来吃，特别是冬天打火锅的时候，火锅吃多了就容易上火，喉咙干痒难受，冬天进补，别老吃牛肉，也要多吃蔬菜，多吃不上火，对身体也好，比吃牛肉好多了。这个菜就最合适这个时候吃了。好了，谜底揭晓，它就是茼蒿。茼蒿也叫皇帝菜，在古代的时候可算是一道宫廷菜肴，闻起来味道有着淡淡的菊花香，高水分，低热量，具有健脾和胃、清肺、止咳、化痰、利肠胃的功效。它的衡量细菌能调节身体的免疫功能，平时适当的吃一些茼蒿，对肠胃不好、痰多咳嗽、记忆力下降和便秘的情况都有不错的改善效果哦。如果最近痰多咳嗽，那就真可以多吃些茼蒿啦，别嫌弃这菜气味重，冬天干燥要常吃，对咳嗽痰多特好，不吃可惜了。市面上的茼蒿才卖3块钱1斤，1斤一大扎，一点也不贵，1斤就能够做一碟菜了，配些蒜蓉和它一起炒，清淡鲜美又开胃，不用几分钟就可以学会了，你也快来试试吧。清炒茼蒿菜，主料茼蒿菜，辅料大蒜，调料食用油、盐。做法：第一步，首先把茼蒿菜老根部分掰掉，坏的也挑出来丢弃，放水里反复清洗几次，清洗干净沥干水分备用。第二步，把锅清洗干净，然后把锅烧热，锅热后下入提前拍碎的蒜末，把蒜末爆香。第三步，蒜米炒出香味后，再把清洗干净的茼蒿菜下锅，快速翻炒。第四步，翻炒至茼蒿菜变软，最后加入少许盐调味，翻炒均匀即可出锅。特别简单的一道家常菜，冬天记得要多吃哦，不吃就亏了。